你看这个哈，咳而上气就是咳嗽，咳嗽就咳嗽嘛。为什么呼吸那么短？就是胸腔有压力，就是因为肺胀在那个地方。好，这是肺胀、肺气胀。好，急人喘，目如脱状。好，脉浮大者，月杯加半夏汤。月杯汤呢，好加上半夏。半夏这个药呢，能够除痰。月杯呢是麻黄、石膏、生姜、炙甘草、红枣。月杯汤我们在用的时候，好，病人来告诉你，我这个咳嗽，好，这个我发烧啊，然后你问他有没有流汗啊？有流汗。咳嗽发烧有流汗，月杯汤是有汗，不是无汗哦。所以麻黄在使用的时候，有的时候麻黄是可以止汗的，好，所以经方里面在用月杯汤的时候，这个月杯汤是用在病人有汗的时候用的月杯汤。好，如果是有汗发烧啊，没有咳嗽，桂枝汤嘛，好，那它是有汗有咳嗽，好，这种就是月杯汤症。好，那这个是我刚刚跟诸位介绍过，肺气肿的时候，好，尤其抽烟戒烟的人呢，都会用到月杯汤。好，这是它的方义，好方义。